好朋友，大家好。讲到股份有限公司嘛，你像这股份转让同意书，这就表示无发行股票。当然有发行股票嘛会使用安尼啦。或者本人原来持有股份有限公司的股份，你像话也是写股票，股票话也是未签证，话也已签证。你若家己印股票无签证，就免交签证书3，但是爱归属财产交易所得。你若假使讲有印股票，就用基本税额，即马规定会使扣750万，歹势，750万。结果咧，它的最高税率是20%。我请教林先生的意思是讲，分配盈余的时阵哦，单一税率28%。一般综合所得税，最高税率是40%，减掉累进差额。我无详细去算讲累进差额的实质税率偌济，这无重要，这最主要是讲一个概念。但是你财产有纠纷的时阵吼，就爱好好去协调，用客观的数据去解决，莫用情绪去解决任何问题。像几啊年前啦，我印象中差不多10年前左右啦，迄阵大同股票5块。我后头无事讲，恁即间公司要注意哦，有人想办法要来你食哦。最近中石化共款，中工共款。中石化其实财产真多啊，但是因为经营者有一寡纷争，所以就这产生各说各话，个人的意见一大堆，话是讲秃鹰啊，其实不是秃鹰啊。我买物件当然我爱买较俗啊，但是伊毋知影讲即间公司的体质好歹。所以我最近咧讲，咱新北产业园区啊，新北产业园区，我即摆规划租税规划，到底是要产权移转还是做股份移转？咱继续来探讨。另外就是树林外商街，我先讲的即个土城即个啦，土城即个是金华道电梯3房，当然有地下停车位。当时是1588，因为迄个业主讲无着降较低咧，降较低无着趁即个机会1398，不二价哦，1398不二价。咱 AP 亚东新闻咧，你若主线业务委托全找亚东，会使请郑小姐。咱这有一个不动产即个合法中介经纪业者，所以大家拢会使加参合作。咱 AP 亚东新闻正经国会咧。因为伫2025年开始咧，拢会针对因为国会改选了后，即有一个9合1啊，9合1选举，国会大选到2028年一定足精彩的。不管柯文哲会判动刑袂判动刑，拢真精彩，因为民众党本来有一个提名权嘛，伊会使提名总统和副总统，所以我2028年足精彩。咱即免管汉久，先管我树林外乡迄翠山富国好土地的时阵。当时这边就有地种住宅区，当然官方管制2个口，伊欢喜伊安怎讲就有一个理由。我就要讲，这明明边就地种住宅区，你柯文哲进来变成保护区，因即马足一个好朋友，因我含民众拢足熟的，包括阿嬷，迄间我食意面的时阵拄着阿嬷，我阿嬷含咱迄个蔡党的因小妹，也是美祖其实含阮有亲情关系啦，我是无啥爱讲，阮美祖因住新港，阮住新梁边的啦，新梁边的哦，所以变成讲，这关系我不想讲太多，因为你去牵连人，有时会殃及无辜，毋好，所以我就不想讲。因为民众党即马2月初要换一个新的我讲新社论啦，即个有一寡好有做过民意代表过，即马2月初了，上资深的就是刘淑斌，即个是教授，恁教授的学者的风格，就有时就是爱普罗大众。像最近的陈丽珍的智慧条款，我认为非常毋对啦，我认为非常毋对。为啥？因为你智慧条款就毋对，我较早跟廖法本，就跟一段时间，人廖法本人来笑伊红包本啊，人话啊好过土地公。这就各说各话嘛。你像什么政治现金啊、私下，
私下给的捐助款啊，还是捐赠啊，这证明理不清了，理不清啊，只要就是属于公的，你不要公私不分。柯文哲这边就是公私不分啦，公私不分，无伊是，他咪讲啊，我的标准伊是真老实的人，伊的老实就是食钱做记录啦，食钱做记录，所以话啊批评讲就笨，就是笨，话讲无来迄聪明啊，人伊要做交代，这是我讲人生观啦，人生观，我讲讲，什么叫特权？就守法就是特权，爱修法，这条红线不要踏进去。无法度很辛苦，为什么那么辛苦？当时叫7000几万的时阵呢，我迄阵规讲这边都有地种住宅区，30年后嘛有发展。这含我的新北产业园区，这个朋友人因较有福报，因较有福报，因像安尼，即摆会使卖5亿，会使卖5亿，所以我奉下因恭喜，兄弟之间呢，不要再争执，难得恁老爸留落1亿的财产，恁即摆有法度卖5亿。咱迄个嘉言路共款，嘉言路阮槟东的迄阵在生的时阵呢，迄个隔壁涨价讲，无啊，1万你买，即摆伊卖互迄个方老板因迄个企业主，迄阵3万几块卖掉，我再讲你要买袂？其实阮写契约写10万啦吼，伊讲无啦，我无爱买，阮人嘛无爱买，因为老区段征收啦，区段征收有抵会地嘛。也有个发现金嘛，这乐等北投士林科技园区共款。北投士林科技园区，我较早读台北市商的时阵呢，我就讲迄低洼地啦，做发展很难，人30-40年后，50年后才发展。较早迄个阮杜平的要起巨蛋，结果无起，因为足侪学者反对，讲迄红眼偏远地区。这就是人生观吼，物换星移。换过一个条带，还过一条带讲会使做就会使做，这是讲足无公平啦。另外咱最后讲，我树林外乡区翠山富国好土地，因为我本身是地政士啊，地政士因为长期以来拢咧为大家来做遮个代志，所以就存乎一段期间啦。因为最近我的同学厝边啊，我讲你这家族的代志，简单的代志，为虾米要倒啊？安那拖刷，还搁倒遐纠纷，纠纷都无法度解决。我即摆我恁想即个办法，恁若听听的，恁会感觉讲我恁厝边的，讲为着恁的代志，恁做规划，感谢，谢谢大家。咱 AP 亚东新闻正经国会的，最近去蔡老板遐，即个蔡老板三甲含新店之间，即摆迄个三甲含新店之间有一个轻轨嘛。轻轨了后，才会搁到倒，到安坑到倒，这恁较看即个轻轨的资讯，我感觉会铺伫咱的 YouTube 的说明栏。我最近拢也逐家讲，我讲，因为无法度讲遐济，有时间恁家己去看。你假设 A 状况、B 状况、C 状况，你像即摆柯文哲是安怎要变不正讯论，啥物变造迄个光地，行动的应对。这我认为律师无聪明啦，恁律师无聪明，我的角度咧，我着用外乡客的角度啊。这柯文哲入来变更的啊，柯文哲伊会变讲，无，这是拄委会拄我一个代志，和我柯文哲无关系。我江小沈的案件也共款啊，我柯文哲无关系，我授权啊，当然，因为为了讲他之前，尤其他下命令非准不可，非准不可的会变成。有没有图利嘛？有没有说贿嘛？所以我最近特别问 AI 啦，问 AI 有一个 KP 先生KP 先生，如果说贿罪成立，图利罪成立，要判多久？判多久？就是图利5年以上，说贿是10年以上是违背职务，不违背职务是7年以上。所以我讲。你这骑火轮，人收钱，迄叫做不违背职务，迄叫不违背职务。当然违背职务也是财产来源不免罪，迄就是恁家己爱去检讨，家己爱去检讨。我无爱去讲这，因为这讲起来讲多，我只是讲你们不要去污蔑检察官啦，凡走过必留下痕迹，该认罪就认罪。我嘛有问 AI 呢，如果在
检察官面前认罪比较轻罪，在法官一审面前自白或认罪，赶快轻罪啊。第二审的时候认罪啊，就可能无迄个机会啊。所以你袂使去人怪讲人认罪啦，伊认罪有可能缓刑，有可能免关啊。为什么伊无爱做？还是安怎？沈建清其实我是感觉伊有干误道义啊。伊有干误道义，我感觉伊上可怜，啊，阮共款，阮上可怜，阮可怜较相定咯。叫这7千几万了后咧，爱和政府的对抗，不管诉讼讲委托金贤明律师来处理，诉讼也是讲要开条通路，我最后咧还是咧感谢咱黄珊珊，伊较早做副市长的时有互阮关心，但是伊副市长都无选掉，因为迄个代地通行权吼，伊毋是阮讨钱，也是黄珊珊特别去支持。黄珊珊说：“你们依法办理啊。”啊，咱公务人员话也是正经，我常常讲，伊讲啊，你找一个理由，就你驳回，啊，这是做毋好，这不是在解决人民的问题，哦。啊，柯文哲有这点好处，伊选择性，伊讲认为这件会使，复过就复过，所以人讲无视法律的存在，啊，这是我对伊非常有意见的原因就是啊，他是一个好人啊，坦白讲，他是一个好人，但是他自傲清高啦。自傲清高，伊讲迄句话，伊爱检讨啦。伊讲赖清德比蔡英文还糟糕，啊，表示你柯文哲上高尚哦，连蔡英文都伫你之下呢，所以你自己要去检讨，有时候要谦虚哦，咱唔对，咱就唔对啊，哦，反正你2028年有机会，因为我是先立储备啊，微晶小损的代志。和台积电的代志拢共款，台积电伊本身要伫台湾，建设台湾，咱拢真欢喜啊，是毋是啊？这无啥物大细目啦，啊，只是讲你诶形式上去讲这个代志。你讲台积电就会使做，微晶小损他们也可以做啊，是毋是安尼？台积电是咱重要建设，咱怎啊讲？迄个辉达，这个台湾人虽然怎啊是美国人来讲，但是伊爱台湾。伊来咱士林外乡，毋是北投士林科技园区做即个辉达总部，我真懊恼啊！我歹煞，但是咱市政府，好在这边是李四川哦，李四川这边因为他是工程专家，所以他对法规啊非常娴熟。啊，娴熟的时候啊，你安怎解决啊？无迄阵新手讲要求140几个，按新手火热嘛，含迄个张景生，伊个张景生伊对新手做友好啊，意思讲啊，我40几个是合理的哦。这是每一个人的见解无同款。啊，我刚才唯一就是讲，阮士林外双溪当时要过一条通路，叫我交500几万，他是用5%去算，啊，我讲不可以啊，这样你叫阮一次缴呢，无可能嘛，对不？啊，你等于讲我来遐做升降梯，我来这遐做电扶梯。啊，我也讲，你要比较香港，我无比较香港，我遮条通路都无法度做出入嘛。啊，无做流笼，流笼又没有这经济价值，它不破坏水土的状况下，就是做升降梯，做客货两用机，还卖开路，啊，因为刚好旁边刚好有一个计划道路，啊，那是不是两全其美？咱共有人啊，包括咱政府啊，包括所有的律师啦，啊，就是讲咱水土技师啊、专业技师啊，大家加减参考。地质社理社长是安尼啦，最近讲社长郑经学，产品代言。我最近产品代言就是，我即摆讲这条衣啊，因为我对这个林产物吼，也是林下产物吼，包括咖啡豆，我较无研究。这条衣啊吼，你知影这条衣偌济？要卖3500，Hinoki 的，你有需要你嘛会使讲，啊，这笔筒嘛，就用这种材料做，啊，1000块，啊，有需要你向地震室，参详，我来找咱蔡老板，来参详，吼，我有看到伊规划了秦林产物，啊，都一寡艺术品，伊本身是雕刻专家。和因小弟是书法专家，所以因所刻的物件足有水准的。感谢大家，地质社理社长再度感谢大家。啊，咱以后有机会咧，
都继续分享给大家。不管公司治理还是地政士的规划，你像伊进前新北产业园区讲无到 A、B、C 3栋把它分割，我讲你若解散登记，恢复到解散登记前的状态下，这件代志就会使做参考。再度感谢大家，世间拢有解决的方法，方人的作怪，也毋是法律咧作怪，方人的作怪。因为你人去解说法律的时阵，有时会偏，偏的时阵就产生一寡纠纷，这拢毋好。包括即摆，我一个同学因囝，阮同学伊也讲，伊都做一个公证人认证而已，社会黑暗，伊个囡仔毋知影讲这社会黑暗，被陷害。当然，伊讲你有自白啊，自白不能当证据啊，坦白讲，自白不能当证据，所以法官会明察秋毫。再多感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你也自白，你不要否认证据，法官他会判刑的时候会你斟酌。所以大家拢去思考，因为大家拢有律师嘛。感谢大家。